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韩。你们的空调都洗了吗？我前几天的时候把空调滤网拆下来洗了一下，后面呢还是鼻子痒痒的，甚至还咳嗽，现在声音还是哑的。还好两个小朋友没事，然后我就问了一下我朋友，我说这是怎么回事？他说他们家空调每年都洗的，如果不洗的话就怕它发霉。我就赶紧在网上下单了一个新级空调吧，现在他们已经到了，进来先。就是这里，进来吧，不用花钱，今天也要洗地板了。看到这个风纹没有？哇，这么黑啊！一般它是什么颜色的？你这个风纹是蓝色的，然后呢，下面是白色的。天哪，都变成黑色的了。对。住房的话，我们自己会先清洗一下再用。哦，这样子，但是我们不会洗，然后一般我们都是只洗那个空调滤网，就不会想洗那个。对。那个是技术活，还得你们来。没工具没办法呀。对对对，你们这个工具都是个大工程。洗衣机那乱七八糟的都可以洗。哦，你们也洗洗衣机啊？对，洗衣机你要不要洗？不用，因为那个洗衣机还买没多久。哇，有这个水都是跟墨一样的了，本来是清水变成墨水了。我本来是不想洗，因为我想着怕很快搬家嘛。但是这段时间我感觉我好像很咳嗽，然后上网一查，说是这个里面的霉菌太多了，我就很害怕，怕小孩也会有那个嘛，然后我就赶紧下单了。还好啦，几十块钱洗一下。它空调不怕它进水是吧？不怕，它里面可以排水的。哦。就除非你的空调太脏了，那它就会漏水。哦。知道吧？所以也不能等到空调太脏再去清洗。哦。你清洗的时候呢，如果空调太脏了，你再去清洗，它很有可能会漏水。所以最好是一年清洗一下。哦。你漏水的时候，你使用的费用更高。给他们拿2瓶水，天气那么热，解渴。刚那个工作人员说要开1个小时左右，把里面的水分给吹干，因为怕它到时候水分没干会发霉。然后这是洗完之后，那个风啊，都清新了很多，而且风力也大了很多。像前几天开的话，这里都不会动。怪不得前几天我一开空调，我鼻子就很难受，然后后面又咳嗽了。哇哦，好凉快！你也觉得凉快了是吧？刚清洗空调，这个小哥也说了，广东这边的空调是很容易发霉的，因为广东这天气的原因，又潮又回南天，就很湿，很容易发霉。他说这边建议的话就是1年洗1次。本来呢，下单上门服务之前呢，我是在网上也买了一个东西，就是自己给空调喷那个泡沫到那个机子里面，让它把那个脏东西融化掉。但是后面一想，如果说自己买回来又不会搞是一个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弄坏这个空调，我们还得赔钱，因为这是房东的空调，不能随便乱搞。然后呢，想想还是下单一个上门的，人家毕竟专业一点，还有就是万一他们搞坏了，他们有保障一点。